来，今天给大家表演一下泥巴火箭怎么升天的。小火箭起飞喽！啊，什么玩意儿，根本飞不起来，我找他去。别再做了，你的泥巴火箭根本上不了天，没人给你点赞的。这都不是我做的呀，这才有度的，可以发射的。给我试一下。好吧，你看好了，现在开始发射了。你看那能有几点？3、2、1，点火，准备发射啊！是不是可以发射，还可以精准打击呢？点赞也没人关注你啊！会有的。